三家矿地建设了8000几万元，这绝对未够成本啊。嗯，啊，听到气感作哦，讲有这个盐麦，正好是六合啊。当时我就做班长，从个招招安尼个表。我有一天暗时在睏的时阵，做一个很好的梦啊。那个梦境哦，都看到我的荔枝树上哦，挂的荔枝，每一颗荔枝都闪亮的啦。我一看啊，怎么都是黄金啊？我的荔枝上面是挂黄金呢。为什么都一定要做得很辛苦？为什么不要可以把休闲产业，它可以结合你的生产、生态、生活，都把它结合在一起？你荔枝采收十几天，但是你把它做成休闲产业是可以收365天。我现在是把这种粘在上面那一种工花把它清除掉，因为这个工花如果没有清除掉哈，天气好的时候没有关系，但是只要阴雨天，它所有就会产生病霉纹，哦，那病虫害就会产生。它看到第一个工花就要开始疏花，因为为什么要这样做？第一个看到工花就是它已经要一种生理期的转变，它已经要开花，那你赶快把那工花用掉，它就没有消耗掉很多的养分。那你下一批来就是母花，母花它就结果率就会比较好。张坤耀是高雄大树区的农夫，这里因为大部分是丘陵山坡地，而且土质适合种植水果，特别是凤梨和荔枝，而有着凤梨王国和荔枝故乡的美誉。张坤耀从小家里就种植荔枝，对于荔枝他有着一份又酸又苦却又难以分割的情感。这是我们的六合包园区，这差不多高半啊，差不多1.5公顷左右啦。阮家种荔枝吼，阮从对这台讲，对阮阿公对个中部界乌花荔枝引进来到遮，啊后来因阮遮就是迄个品种更新的时阵，大家拢种六合包啊，因为六合包第一个口感好，价效阁好啊，所以大家遮拢即摆改种六合包安尼。哦啊，六合包主要伊嘛是三级榨啦，哇，所以介绍当卖了较好安尼。阮今仔有一个32班的聚会，伫咧阮老班长郭俊国先生遐。哦，阮若有问题，阮就是会互相讨论。啊，阮班长遐都风景水水啊，阿姨遐都，哦，阿姨嘛年岁较大，我拢就近啦，阮拢去伊遐，安尼感觉较方便安尼啦。我讲这个坐班的代志吼，当时是要加入人的班啊，这班也唔肯加，那班也唔肯加。所以阮就安尼吼，好嘛，安尼，咱当初做班介绍，拢几个啊，十五个吼。张坤耀和几位同伴今天来拜访老班长郭靖国，他们是高雄果树产销班32班推动产销履历的元老。荔枝要做产销履历，以往被认为是不可能的事，他们不但成功生产无农药残留的愈合包，还通过外销日本的严格品管检验，拿到大部分的外销订单。就是咯，忙后当，啊，娶着歹某一世人。哟，哟，啊，我娶着这是好某啦，都干住啦。啊，伊都讲无做班未使安尼啦，讲有做班来吼。较会当更新啦，有时下再啊，搁堪灾害吼，恁较会当补助安尼啦。所以讲是讲好啦，啊无安尼个来有咱来做啦。我捌咧甲阮个农会问讲，啊，咱农会最近有咧加班无？啊，结果是阮个推广股个股长，哦，地股长甲阮讲，啊，即班拄仔要成立啦，啊，欠一个司机啦，啊，司机我阿要做呢哦，
其实三峡班做干部哦，做班长、做书记，这拢义务制的啦。我就来总爱参加，就讲哦，要就讲啊嘛，接受讲我来加入这个班安尼啦。拄啊，阮成立班的第二天，啊，拄啊，政府咧设这个农产品的三峡日历。我迄个时阵，政府鼓励农民去认证这个三峡日历，啊，所以迄当诶，阮就感觉讲啊，咱的奶子，若无来做三峡日历，可能无多。行出无同款的线路，迄阵我就参老板长去参详讲，咱是毋是来有哪加入三峡日历，然后看我都加入国际市场无？所以你管伫1998年就顺利去摕到三峡日历的认证。啊，迄个时间的外商吼，国内乃至拢无咧做啊，因为迄阵啊，内销市场走去大陆去嘛。啊，因为咱这边国内也无做认证，所以你要销外国人嘛，无爱接受你的产品。啊，所以政府嘛知影这个问题，所以拄啊开始要推生产履历。啊，阮这班就去讨论讲，咱唔好人做同款的市场，拢行一般的市场。咱就是，哦，咱就是做生产履历认证，咱等于做日本的外销。嘿，啊，开始嘛唔是大家拢做，嘛是会惊。阮几个也做呢。对。16间无公司甲阮这班签出日本、加拿大、香港。哦，这就是阮郭班长一路带开。阿廖加前两冬，郭班长要将近90岁啊，啊，所以由阮少年的，把伊这担担，甲接起来，啊，接起来了，阮要继续会传承阮老班长的精神，去教阮30班的精神，继续去甲发扬光大落去。大大行就。啊，你迄落咧，你也是60岁，安尼你就咱就90岁。今年90岁的郭靖国，2年前虽然退下产销班班长的职务，却依然每天在果园中忙碌着。20多岁时，他从燕巢来到这里，租下这片国有山坡地，一斧一凿地开垦种植。园里的每棵果树、每条道路都是他亲手打造。我规冬吼，拢都是伫遮咧。管你这样子尔，我无做别款头路啦，啊，除草啦，哦，整理花枝啦，啊，包材啊，有时啊，人啊买一半丛啊，我有咧有包材啊咧卖啦，啊，工课复杂啦，就无讨厌啦，这款工课吼，就无讨厌，再有法度，人家讨厌吼，就无法度通做啊，啊，就老火啊。当时种芋苗啊，40多，啊，种到91啦。荔枝来到这哦，种差不多40多冬啊啦。但是头一个是芋苗啊，吼，未歹。每年啊，尔一人种了，熟到自收自工钱啊，一摆一摆啊。所以是哦，要接玉荷包，啊，玉荷包三家矿地建收了8000斤、10000斤，这绝对未够成本啊，嗯。啊，听到试验组吼，讲有这个盐麦，算好的是6号啊。啊，我迄阵当时阵，我咧做班长，从我甲招招，按来甲表。哦，啊，阮这班是15个，班员做成15个。啊，卡的是7个，哦，卖尔，剩咧5。从年轻开始，郭靖国大部分的时间心力就都投注在果园中，从黑夜荔枝到玉荷包，在85岁时还号召了7位班员用50万向农事所标下新的早生品种台农6号艳丽，希望能再创荔枝的新契机。不止一生勤奋拼劲，也不输年轻人。也看过是认真顾家乃至安尼尔，不做啥货。伊的心理吼，若要做就是要做啦，歹讲啦。啊，所以伊顺其自然啦，啊，反正伊也袂听啦。伊意志就是安尼，要做就是要安死。88岁开始接家的，啊，80岁才伊加入农会，这个三小丽丽做班长啊。哎，迄阵啊，迄阵体力佫较有啦，家己拢当衫，拢要拢家做，头啊到尾拢家做。啊，
这辈子这声这到这。太太黄义金退休前是在农会担任会计，和做了一辈子农夫的郭靖国个性完全不同，却总是支持丈夫的坚持和傻劲。他们都期待着再过两个星期即将采收的艳丽会有好的收成。所以现在这冬段时间就是这样，哪远久哪走哪顺啊呢，看看有什么真的要去再补强的东西。因为观玉肥哦，也肥效较久啊。啊，如果是在树面上的话，大概就三四天而已。我毕业以后那个70几年。到我退伍过来一段时间，大概就是我们经济在大崩盘的时候，就股市从10000多点到2000多点那个时候，那时候说经济其实也很差。我是高职其实是念印刷，那时候我在外面上班是在印刷工厂上班，后来是真的就是等于公司嘛，那时候可能经济不太景气，然后其实公司真的要裁员。其实在外面上班哦，有时候。不一定会真顺时啦，啊，就啊，佮加上吼是大人，有呾年岁较大，啊，嘛做了真辛苦，啊，阮就同阮太太参详讲啊，不如倒来斗做田，啊，先做会使照顾是大人安尼啦。我阮了着伫咧82年，阮就搬倒来安尼。阮家像乌鸦奶子是比我较大丛，阮家的家庭已经讲是真正奶子甲阮饲大汉的，所以阮对奶子有一种感情，阮希望的感觉，奶子的产业做较好诶。其实讲到我也想着较难过的就是讲吼，在大树地方有一个都会记得一个台风的名字叫做塞洛马，阮的奶子是哦几十年的大丛，连根拔起，你奶子头烤起来了爱个顶尖。可能还一般经常想要进火单，所以那经济的落差也足大。所以我其实我后来会选择去就读职业学校，这也是一个原因之一。因为那刚好塞洛马在民国66年，我永远记得，因为那是我要考。到从那一年，所以我。因为上面还有四个，就两个哥哥两个姐姐都还在读书，所以我那时候就知道我是要放弃升学，所以我一直讲要把大树的台子的产业做好，把阮一班的行销做好。虽然你讲那个我把它引进进来，虽然我不会在这上面得到什么，但是以后它会在大树这个区块。带来很大的效益。这条呢算袂歹啊啦，真水啊！哎，大家结果应该是无啥会变。袂歹啦。好，迄个嘛无啥落去。因为从小就要帮忙放牛耕作的经历，张坤耀年轻时并不想务农。因为家里经济因素，选择就读职业学校，毕业后就外出工作。10多年后回到家乡，才决心和太太一起在农业上打拼。原本性格就木讷的他，幸好身边有一位活泼外向的太太，而原本没有务农经验的罗玉梅，不但跟着下田，在行销上更是积极努力。我先生伊的个性哦，伊本来很看起来就感觉这种介高义的人。啊，他迄种人该替人想，伊感觉讲，你还袂想到，伊会先甲你想进前。其实吼，我迄时阵，阮家是做生意的，啊，是要嫁过来遮的时阵，我心里说实在，嘛咪讲特别的准备了，讲啊，就既来之则安之，啊，我就来啊，就做。结果我嫁入来了，我看到安尼的遮大片，
真正看到芋头要做到芋尾吼，头壳拢起戆。我拄嫁入来时阵哦，迄时阵是乌叶啊。啊，其实我回来的最大的功能就是讲，我去整合，我会当去叫工人，啊，统筹那些工人，啊，阮翁负责出去卖。嫁入来就是感觉讲，那阿在讲的，食三顿尔，可出来无偌久，就几乎就是家己办的工钱尔。甚至阮的工人会讲讲哦，头家，恁卖敢请，恁慢慢的吼，就搁六万变动钱，恁贵恁家办就好。所以迄时阵哦，拢较入不敷出啦。其实拢迄个开花、迄个授粉的期间，到底有顾有好势无啦？迄阵若顾有好势，就调无调就无调。张坤耀刚回来接手果园时，想法做法也跟一辈子务农的父母有很大的落差。他当时因为严格控管品质，在分级包装时淘汰许多他认为不合格的荔枝，这样浪费的做法让父母非常不谅解，两代间常有冲突。当初回来，阮因为阮伫外口有上班过，因为阮四大人因对这农产品的品管因是讲，种落来就是拢收啊，当然就是收来就爱加，拢会使卖啊，加减卖。但是阮的想法是讲，你若分级做好，吼，咱水也卖较好价，啊，歹咱就卖装落。阿爸会带来做其他处理，阮就是讲，阿阮就爱做品管，阿因就认为讲，安尼怕什物件？阿阮妈妈就足生气，我根本用挂出去安尼咯。阮阿德，阮想要甲分级，可阮婆婆因就感觉讲，阿德都阿德来啊，你搁甲分级都无物件通装啊，都拢卖得计小摆啊。其实我跟我先生，气啦，阿料歹啦，阿料歹，歹就袂好，袂好，阿水唔得会好。啊，人买就要该买水的，怎么买歹？系啊。啊，较早的地方是拢很冷的，超冷的。一旦你也像夏天天气会也吸无波啦，你一旦甲穿衫去入边，也是吸无波啊。讲迄个时代是拢无油啊。因价格较低啦，啊，所以拢装会当装较大啦。生产你哩迄阵伊嘛无了解，啊，即个农民嘛无啥了解，所以阮较少年的是讲头仔嘛是几下做尔。啊，做了有成绩，阮其他班员大拢大会对咧做。以前真正奶汁要做生产，你确实一个真困难的。啊，奶汁哦，这收的期间阁足短，你若少一个闪失，就掉头。啊，所以无真侪农民真正是唔敢做个。做第一年的生产履历吼，真正事实是大人是也无啥赞同阮做。啊，结果阮真正第一年，阮的奶汁真正规股拢掉头。荔枝要做生产履历难度很高，主要是因为荔枝细蛾会在地头产卵，幼虫孵化会钻入果实内，很快就造成严重的损失。因此要确保果实不长虫，同时又做到没有农药残留，需要很精确的管理技术。时间来到四月中下旬，艳丽开始采收的时节，郑银郎在果园中爬上爬下，忙着采收。很难想象他曾经是日商公司的经理。采收过程我那真辛苦了，哎，爬起来才管了个。台农料的特性吼，咱都伊的迄个开发的条件来讲吼，它开发条件大概是在我们的温度22度，它就会发芽分化开花，吼啊，一般一盒包是要在16-17度。那黑叶呢是在13度以下，哦，所以大人就好，哦，收的车就开始会当陆陆续续会当采收啊。啊，市面上就是咱商品愈少，伊的这价格愈悬嘛，会当讲较无竞争的对手啦。那伊这块山顶的话，应该是算哦70%的收成啦，哦，大概是 OK 啦。那以农民来讲，农民要求无介悬啦，70分就，我提供对，可能70分咱就算介迄落。来讲奶制产业，就我退休到今投资2000几万就是啊，2000几万啦，加退休金，啊加老本拢已经投资伫遮。郑银郎原本在日本的兄弟集团工作，
13年前因为许多外资工厂开始迁移到对岸，他在考虑未来前景之后，选择在48岁时就退休，转换人生的跑道。同一家公司满25年就有资格提出申请退休。那时候我都48岁，我是说这样我整个退休寻找我的第二春。真正退休了呢，我他那个环境是180度的差异，因为以前在公司是坐在办公室里面吹冷气啊，啊一日来到这，哇，搁只惊，啊搁日头只炎，我着安尼慢慢调试起来。啊，我农业虽然是投资2000万，是伫这13栋内底有收成搁落个，收成搁落个，每一年都做同样的梦啊，迄就是。当初要从事农业，就是拢无一个算到讲伊个投资报酬率是安怎，无啦，很少啦。而且农业你嘛无多去算，你几担要回收，唔比讲工业。哦，我这机种开发落，开发成本偌济，啊，伊个生产成本偌济，咱会当去掌握啊。农业你无多去掌握啦。农业你啊，像今日你甲看我这遮红啊，了面临这头个一礼拜咱收成啊，伊嘛是个内股。农作物的，我们没办法掌控的因素太多了啦，太多了，那这样很可惜。你看，这样就没有商品价值了。哎呀，哎，阿妹啦，阿农民就是安尼，爱乐观啦，爱乐观，不要把得失看得太重，无你真的人会变忧郁症。你也先来测恁数量啦。大部分是阮太太，啊，甲阮大儿子，啊咧赶回的时阵，着阮小儿子，啊，佮我，就是讲我来爱叫等来斗钱的。为开始测了，开始做啊，拢家己咧做啊。家己的厝加减啊做啦。我这食足差，所以讲，我拢较少咧开讲啊。啊，你开讲咧吼，啊，哪咧烧麦，足大声，足歹听。啊，早两个共公司，啊，共这间公司啊咧做熟识，啊，着小可有聊啊，了解这种物件。啊，伊即马讲要提转来做，都当然是讲咱伫厝，毋免出去外口做吼。方便就好啊，啊，着厝顾会着。啊，迄阵阮婆婆搁伫个，婆婆身体无介好啊，咱着会当顾厝内底，搁顾老伙仔，啊，搁加减啊加工。郑银郎的家里是一个小型的代工厂，加工制造前公司的商品零件，太太和儿子都在这里工作。当初的考量是让太太在家里工作，就近照顾长辈。而现在这个代工厂不只维持了家里的经济支出，也弥补郑银郎在农业投资的损失。因为阮爱徛规工啊，啊，搁爱安尼摸，啊，你像这咧做，毋是讲一台安尼摕咧安尼做，这得爱搁变搁啥，厝内底加工，我来讲无爱做，做个足艰苦。啊，伊即马讲吼，遐也做咧好吼，你厝遮吼，地当卖做啊。啊，结果嘛是一冬忙过一冬啊！啊，你对一个要更好诶！哈？你看到一个要更卡，对一个要更好。啊，这个更卡个啊！来，要讲你看我的手拢歪一边啊！暗时啊吼，暗时啊手拢安尼丢丢断。怨叹到！啊，有趁钱就袂怨叹啊！伊去互骗的啊，伊老骗的。伊讲吼，礼拜四啊歇困吼，才拄我溪边啊，讲拢要带我去遐钓鱼仔啦。结果唔要钓半遍，啊是毋是爱先甲骗来才讲对不对？哦。其实阮两个是在这间公司在上班的时阵，阮两个是对面安尼熟识。嘿，阮两个是同公司的。
伊可能无讲，唔敢讲。内销的啦，内销的啦。拢落去遐，唔讲遐，就搁讲。讲讲你，讲啊，讲啊，就艰苦。对啊。啊，厝台要忙啊做啊，啊做做的，赚的，较搁插伊遐，介绍的，过六天的，拢唔爱插伊啊。啊，伊都足坚持的啊，无法度啊。我是在讲吼，咱家己吼，阮有一个。有一块无介大地，都咱就做遐，啊厝遮就开始咧加工啊，咱就加减啊做，安尼就好啊。伊都唔卖啊，贪心嘛，伊是讲有啥物做啊，做较快，嘿，较有一个规模啦。唔是贪心啦，迄阵是有哪担心讲厝遮有哪做伙拢会刷去大陆去。伊讲担心较好听啦，啊我啊咱这走人吼，就讲贪心啦。啥物叫贪心？开始种植艳丽荔枝时，郑银郎因为看好新品种的潜力，除了原有的耕地，又和台糖承租了8公顷的土地种植荔枝。这个先斩后奏的决定让太太气了好几天。不过这次他重新思考产品的特色，舍弃传统通路，选择透过网络行销和宅配的方式，而有了不错的成绩。啊、你之前有吃过我们新品种艳丽吗？现在拿到品种钱到现在已经6年嘛，啊，6年我们花了多少钱？花了1000多万的研发费用在里面呢，100块是不含运费，不含包装箱。这个物件它一定要走宅配啦，不走宅配的话哈，到市场哈，他们还不认识这个品种，也价格哈，都乌白白啊。啊，当初为什么会决定要去给他标这个品种？就是我们看到这个资讯之后，我有一天晚上在睡的时候做一个很好的梦啊，那个梦境哦，就看到我的荔枝树面的树上哦，挂的荔枝，每一颗荔枝都闪亮的啦，我一看啊，怎么都是黄金啊，我的荔枝上面是挂黄金呢。这个新品种你头先你爱搁摕一寡钱出来标嘛，啊，你着爱搁让过六冬啊。有台反对无？唔对，啊，毋过嘛是袂当讲反对甲我安怎样啊。查甫人拢成本较有理想诶啦，你要来反对也无效啊。伊啊坚持要安怎，就是安怎啊。咱也是会当念罔念，啊，毋过吼，伊做好性，有当时也做怨叹诶。伊着伤骨力，真正伤骨力啦。啊，搁也无食薰啦，也无食酒啦，都那好安尼啦。实在实在啊，讲真的，我不爱，这袂当当伊个面头前播。即使嘴上不说，太太心里最清楚郑银郎对于务农的认真和执着，所以气完了还是默默支持他。还没开始，是采的来不及长大。已经开放它半个月了，有时候要把它给跑了。而在这段期间，张坤耀还有一块田区也正热闹，这是他以不用农药方式种植的桑葚园。看着家里几十年来种植荔枝的起起落落，让张坤耀感触很多。而且从他回家管理果园开始，就希望不再走惯行农法的路。然而栽培荔枝不用农药就很难有收成，所以他渐渐将重心转移到桑葚的种植、加工和观光产业。全高雄第一家合法休闲农场就是我申请。那时候我们在申请的时候，连我们农业局都不知道怎么办，因为他们都没有那个经验啊。但是我们在外面走的时候，会看到很多各个地方人家已经做得很不错的休闲产业，然后我们就想说，农民为什么都一定要做得很辛苦？为什么不要可以？把休闲产业，它可以结合你的生产、生态、生活，都把它结合在一起。你荔枝采收10几天，但是你把它做成休闲产业，是可以收365天。桑葚介好种，伊插歪就会歪，啊，尤其这个品种，这种是属于按台农17号、19号，拢介好种，啊，隔年伊就会小可会生啊。差不多第二年也做过生啊，春天来了嘛，伊就会冒这嫩芽，啊冒嫩芽，伊就是会像安尼生些细粒啊。开花的时阵，伊的花吼就像安尼毛毛毛毛，可是照你讲，迄无算花，算果实啊。会变白色，然后就变红色，啊红色再变紫色，
啊，得成熟啊。可是迄个围起的时间，从过完年差不多到四月初、三月底的时候，还可以采收。迄时阵会种这片桑葚哦，说实在是误打误撞啊。迄时阵，阮公公会种这片桑葚的原因哦，其实阮这块地多在佛光山的中间，啊，我们这边就是以前就是空地，以前都是在雇停车场啊。以前的佛光山很难停车，到过年过节的时候都停到西埔啦，大树堵车堵得很严重。啊，我公公外面就有围栏，可是那个围栏都围不住人，也围不住车，啊，就有人跟我公公讲说。你如果再这样下去的话哦，你这一条路会被征收去做机械道路啊！啊，那时候就是那个张妈妈，真正的张妈妈，八十几岁那个张妈妈，就在那边雇，一年也是一度四月份的时候在采桑葚，就在路边撑着一只大雨伞，500万的，啊，人家就进来采桑葚。当初因缘巧合开始种植桑葚，一开始也只是由张妈妈管理游客采果的工作。张坤耀接手经营时，开始有学术研究桑葚的营养好处，才开始扩大种植。他还特别到嘉义大学和农改场学习栽培和加工技术，开始多元化的经营。一般的植物哈，你若讲生命力较无遐强的，咱就是用大概都是用那个高压法，就是要去包土或是包水草那样子。啊，生命力桑葚的生命力足强，所以很简单，只要用扦插法，也存活率就最少都90%以上。疫苗大部分拢互阮爸爸伊用啊，他伊就会使用啊，拢阮爸爸在做啦。哦，所以伫阮老家，只啊阮爸爸要顾管顾较方便。点啊出病啦，点卖啊啦。桑葚，你每一个人工用的万的，伊就是一工差不多正常要100斤。你一整天8个小时这样换算，就是量很多的时候，大概100台斤。啊，所以讲你无法度讲一直拢家己种，量能不够的时候，我管会去找其他农民有种的，我来讲啊，照着我的管理方式种植，我就负责甲你行销，你唔免讲安尼卖袂出去。因为桑葚你无法度保存，你像我得爱刮甲应该甲拢洗好清洁，啊，不然你话农民若今仔卖无去的，它可能就坏掉了。啊！你今仔请的工具都爱料理啊！天然的东西养分会随着时间慢慢衰退，所以一定要随着是愈新鲜的愈好。我所以我就先在急速冷冻，冷冻保存在-20度左右啊，随时一整年随时做出来加工品，然后这样子才能让你的品质最新鲜。种桑葚不难，难在采收期短又难以保存。张坤要用低温冷冻技术克服桑葚的保鲜问题。他开始和其他农夫契作收购鲜果，规模越做越大后，不只是夫妻两人全心投入，连儿子女儿都加入了生产的行列。哦，儿子，来进来，哎，顶碗敬一下，顶碗敬一下。感觉讲哦，就像人讲的，做工你拄开始要做，唔知道当时做会完啊？那讲还未做哦，你就想讲脚软手软安尼就对了。啊，介济啊！伊去改机械，以前无改机械的时阵哦，真正咧洗桑葚哦，真正收了嘛烦恼啦。问啊，在要洗桑葚，唔是干那我烦恼尔，规家口啊，大家拢烦恼。啊，无洗佫袂使。我们曾经有一年洗到吼，我跟我太太总啊伫个洗甲总啊伫遐坐困呢，真正啊佫洗袂完。我现在的话，我现在会觉得说，我这应该就是要往这个方向走，因为毕竟说我也花了一段时间了，啊，慢慢的现在可能会的东西越来越多，这样，然后慢慢的可以去承接越来越多的东西。其实我觉得我现在还不想把它放弃这样子，所以我会继续做。
现在在做桑葚蜜饯，你就是把它熬香以后加糖，然后你搅拌的越均匀，然后它熬煮的时候就越香，这样就可以看它的稠度。那这个稠度就是看它滴的速度，还有在那个铲子面的停留的时间。我们那时候除了接荔枝以外，桑葚的喜爱从头学起，因为那个是一个全新的产业。那时候，我们去上课或者什么，都几乎没有人在教这个东西，所以很多东西都是要自己学。虽然从头学习种植加工的过程是辛苦的，经过十多年来的努力，张坤耀和罗玉梅研发出多种的产品，让原本只有一个多月产季的桑葚可以卖一整年。结合休闲产业的成功行销方式，让务农不再只是埋头苦干的悲情产业。你看，咱即马有在用个刺激品嘛，在行销，但是吼，讲实在啊，刺激品那是有一种理念的人，大家去买下刺激品，说哦，这是体恤农民，大家买下刺激品。一般的人吼，你看到看到要刺激品，他不会买。大家买物件都要变好的，要变水的，哦，这是一定的代志。啊，阮就是希望讲，我们在可以农村可以创造就业机会。啊，要就业机会，其实农山加工是一个足大的好处。啊，而且你看，你若做农山加工嘞，你的品质的分级也做甲足清楚。你所有到市面上拢是足水的水果。啊，你好，你爱品质较歹，咱来做加工，你的经济效益更比你好的水果个效益更较好。安尼是不是两个都可以互补？我即马开始要来做往来豆浆啊，啊开始甲往来太太，啊太好就会使开来做往来酱。往来豆浆的步骤吼，就是你先甲往来太太，啊甲烧安尼一块一块，啊甲物件款款的，等于讲糖啊、盐啊、甘草啊，拢甲款落好势。啊，迄豆包啊，爱用迄个米酒，还是迄个黄奶汤哦，甲洗洗有清气，甲迄豆包顶悬的霉菌迄吼，甲洗洗，啊，即马甲迄汤倒掉。啊，即马咧物件拢款完全啊嘛，啊，即马干啊传来，黄奶先落，一盐黄奶，啊一盐豆包，啊再南糖、南盐、甘草，啊甲添甲甜起来。按一般在做，伊拢会搁湿落，啊，伊差不多隔天，你爱搁剩一撮往来，你会当搁甲添好甜，安尼。顶悬迄个瓶口吼，你会使甲倒一撮米酒，较厚的米酒吼，甲迄个瓶口遐洗一下，啊，盖子再盖起来，安尼较袂迄个生菇。差不多两三个月吼，往来吧，就感觉变色啊，变成有一点比较暗金黄色。啊，起来就安尼，稍微较暖和，较暖和，安尼在食甘甘，就介好食，甘甜甘甜。古早时代吼，等于讲就较无物件通食，啊，就是往来啊吼，介落饭啊，啊，最主要按大树遮吼嘛种出一往来，啊，种出一往来，等于讲吼，家家户户拢会做这个往来豆浆啊。我是阮婆婆甲我教，啊，我嫁来遮吼，等于讲做事，啊，阮婆婆就一路来。我介侪物件拢来阮大家遐学的，做往来豆浆啊，这啊拢嘛教阮婆婆学，无我迄阵的厝拢袂晓做咧。啊，另外我可能会教阮祖囝，可能也要教阮祖囝较困难啦。因这边的应该来用买的较紧。这个客孙啊，炒我做往来豆浆，炒袂歹食。在高雄大树，家家户户都会做的凤梨豆瓣酱，罗玉梅嫁过来之后才学会。但却成了生活中重要的滋味，加在青菜或笋子里一起拌炒，酸酸咸咸最好下饭。在桑葚加工的忙碌时节中，就是餐桌上简单佳肴。
然后你那个花苞如果太多的，可以给它拿掉，剩下两个，哈，先给它拿掉，剩下两个，对，好啊，以后再来拿一次，好。红龙果就是因为家这块地总共有八公顷嘛，啊，当初开始拢种荔枝，啊，你荔枝咱采收了吼，吼，啊，迄个时阵咱红龙果拄好会咱来补贴荔枝无工课时阵，吼，我的工人吼会当持续伫遮有工课做，啊，我搁伫这个改良场的文献吼，看到它的营养成分很好。啊，而且它不需要用药就可以种出来，啊，所以种我就甲，哎，慢慢去甲扩充种这红龙果。当初郑银郎将这三公顷的土地改种火龙果，一方面是增加作物的种类和产收季节，减少种植荔枝的风险；另一方面也希望逐渐转型，以不用农药和除草剂的方式来耕作。红龙果是热带植物啊，所以伊爱这个温度高的时阵才会开花。啊，所以这几天啊，伊温度咱南部都达到30度以上，所以伊花苞就来啊。所以这批算今年的头一批花，两三个礼拜后就开始忙着要套袋，哦，套袋。啊，最近就是伊花苞出来，咱就是爱甲疏花，疏花就是要甲这个共这个枝条内底，伊同时有开了好几朵花，哦。啊，咱就是爱甲看花是毋是唯有糖食伊啊，然后拣一个上水的、上健康的、甲老的，剩的拢爱甲慢淡掉，安尼伊的营养才会集中伫这堆花，啊，连讲伊的果实成长才会比较大，吼，它经济价值会比较高一点。啊，那个甚至原本拢是 ND 多磷农药，我只是差一个，讲无去申请有机认证而已啦。我是只有申请那个产销履历认证了，以前总共有11公顷的荔枝啊，荔枝大概到8天到10天要喷一次药嘛。我迄阵密集哦，除药啊，几乎一礼拜头啊拢伫遐除药啊尔。啊，咱人诶，这个承受，咱虽然是用也安全剂量嘛，但是你每天在那边接触那个农药吼，咱人诶这个抗体我那弱咧，所以讲迄段有一段时间就感觉诶。一闻到农药就好像很恶心，啊，你说再喷的话回去就是头痛，啊，所以接触到红龙果，我根本唔免去抹着药啊。你这大片的土地，包括我荔枝园内底，我几乎都无咧用杀草剂，所以我拢爱用一台，用一台，它一天大概可以打到1-2公顷。杀草剂当然啊，伊咱对咱人身体嘛无好啊，啊而且你过度使用的时阵，咱的土会酸化，啊酸化对咱的植物的成长的应用会用介些，因为打草大概平均最少一个月要打一次，啊你若喷草用杀草剂喷，大概3个月才喷一次，成本比起差一倍都有了，差一倍多了。这小蜗牛最讨厌了，这个，哦，这蜗牛，蜗牛会把这个花苞吃掉，因为我这边没有在用药啊，所以会有很多蜗牛啊，蜗牛会很多了。伊的迄个病虫害较单纯，蚓、这个膏蚜、蜗牛，哦啊果蝇，哦啊果蝇，阮就用套袋方法来甲封住。好啊，所以咱用友善的耕作方法，哦，伊内底有一挂益虫，啊，能够的作物嘛是有人咧有用药啊，嘛是有，但是我个人认为，红莲果伊会当免用药啊，伊就我都去诶栽培出来的作物，所以咱就无必要吼各类使用农药。最后期啊，今天采收应该是剩最后一天了。
但是今年网络行销还 OK 了，差不多有90%几以上是在网络行销的，在网络行销方面比往年成长了很多了，成长很多。啊，所以安尼今年来看起来是值得的，哦。五月中旬，艳丽荔枝产季已经接近尾声。在经过前两年因为气候影响的惨淡收成后，今年的产收状况还算令人满意。这对郭靖国、张坤耀、郑银郎这三位大树区的荔枝农夫是个好消息。虽然他们因为自己的经历和选择做了不一样的改变，一样的是对于种植荔枝有着割舍不下的情感。现在这个六合的盐来吼，嘛是照安尼算算，我收上多，伊就做早早就做着啊，啊要甲放落去，唔甘心啊，嘛想讲的是安尼爬到山顶，安尼甲行行的山顶坐，安尼也感觉足轻松啊。我嘛是坚持讲，我感觉农业应该是未来一个介好的产业啦，是不是？咱的目标行到对唔对？咱的路方向行到对唔对？安尼啦，所以我会阁继续坚持落啦。这家顾问希望今仔政府让在我们身上看到很好的前景。我这个习惯的观念，我是用希望，真的我们农业要走出去，要把它做成加工品走出去，因为食是永远没办法被淘汰。你看足侪食的物件。百年老店那些都是可以传承下来的。啊，阮做个建这个二三十年，阮希望还有再继续二三十年，农民拢会使过了真正真幸福的生活。